国立虎尾科技大学机械设计工程系成立于民国69年，并于87学年度改制为机械设计系，于90学年度起四季部开始招生，93学年度起加入工学院机械与机电研究所，98学年度起设立机械设计系硕士班。本系将以产品创新设计为主要核心，辅以扎实的理论及实务经验为基础，并结合科技、产品设计，创造新需求，进一步培养出以产品为导向的机械设计人才，帮助传统产业创新与升级。各位同学大家好哈，我们系叫机械设计系嘛，可是我们系跟一般的机械就是有点差别的地方，主要就是说我们把那个工业设计的一些理念跟观念融入到我们的机械的里面所以对我们产品的附加价值会高很多啦。所以我们在8楼有一个那个贝壳中心就是所谓的机械设计中心。那机械设计中心就是说基本上就是为了要因应让学生，就是说你有什么想法，那么你马上就可以在上面就可以把它做出来。你做大型元件的话，就可以到中央工厂去做；如果做小型元件的话，就可以在我们自己系上的8楼做。就是说，因为台湾的产业面临到一些困境那困境的话，就是未来还是要靠各位同学看你们把台湾的一些产业给搞过来。本期师资与设备完善，共有18位教师，其中有7位教授、8位副教授以及3位助理教授。师资专业领域分别为电脑辅助工程分析与设计、创新机构设计、产品设计、机电整合与新兴科技。其中，创新机构设计、产品设计及机电整合之相关实验室获奖无数，表现杰出。智慧控制实验室呢，近年来在国际竞争方面表现优异，包括获得了 WRO 2014年的世界冠军、WRO 2015年的世界季军，以及连续4年荣获 IEEE IROS 扫圆球机器人竞赛的冠军。另外，在研究方面呢，我们也荣获了2014年、2015年科技部成员合作计划的优良跟杰出优良奖。另外，本实验室也鼓励学生增加国际交流的机会，包括了连续3届学生入选了上营的军统建学团，那他们连续3年参加了日本的国际工具机展，以及连续2年我们已经有研究生参加 IEEE 的国际会议，并跟老师一起进行口头报告。本研究室的研究主题呢，主要聚焦于精密机械与智慧自动化领域。那相关的技术研究呢，主要是应用于工具机、微软控制器以及智慧型机器人。我们所开发的核心技术呢，包含了运动控制、学习控制、精密量测以及骨头插补。本实验室呢，提供了开放式的学习环境，我们希望能够跳脱课本中艰涩难懂的理论及方程式。那我带领团队一同打造一流的机器人，那挑战世界冠军实现我们大学时期的梦想。这一次上影硕士论文奖得到的就是变速机构的创新设计。那这个创新设计最主要是突破日本垄断全世界上的专利。那我们利用创新机构设计的方法去把它突破，所以说画了很多种类型的机构，那其中将来我们可以应用到哪个地方去呢？用在机器人的那个减速机构上面，还有风力发电，还有很多医疗器材的上面，所以说应用的相当广，所以说这个是具有国际市场。那将来我们要做的研究还很多，还要去创新很多像这种类型的减速机构，全部都要把它做出来所以说我们是着重在创新的设计上。那我们现在已经突破日本还有其他国家的世界专利，那已经普及专利，所以说希望能够把台湾的精密工业把它带起来。机械设计系智慧感测与自动实验室，那这个实验室呢，主要是在做感测器与自动器的开发与教学的工作。这些开发跟教学的工作呢，我们有一套完整实作的这个课程跟实作的这个工具跟器具给学生来学习。研究的部分主要针对在我们的气胶的这个喷涂的部分，还有我们利用喷砂制成，达成所谓的不同结构的这个加工，
那除了这个以外，我们的教学的工作主要着重在工厂实习1跟工厂实习2。工厂实习1是我们的传统加工，主要是利用我们的车铣刨模钳制作一些完整的一些机构，甚至我们一些元件啊。除了这个以外呢，那雷射加工主要是让学生在所谓的这个快速制程，可以利用一些纸或是亚克力做一些雏形的制作。那工厂实习2呢，是主要是在 CNC 的部分。那 CNC 包含了 CNC 车床、车铣复合跟 CNC 铣床的部分的教学工作。从所谓的这个程式语言，从程式的模拟到工厂的这个机台的实际的教学这个就是我们这个实验室完整的这个介绍那我们在我们设计系呢，主要就是以我们从产品端出发，然后从零到有这整个过程，在我们设计系上我们会做这样的一个课程的一个安排。那从无到有呢，我们现在最夯的就是所谓的工业4.0。所谓的工业4.0呢，就是吸收以前既有的一个技术，把它应用在我们产品的一个设计上。那所以呢，从无到有，在我们设计系的课程规划里面，应该算是在全国的机械系里面，应该算是比较特别的地方。各位设计系的同学，大家好，我是周荣元老师。那我想我们机械设计系的课程包含非常的多，应该说内容非常的扎实从传统的设计，然后到制造，到一些应用课程都有。特色呢，就是说我们跟产学实务的结合非常的紧密所以同学除了从理论的课程之外，那也会跟厂商有一些互动，包括实习等等所以你可以从这个地方可以得到很实务的一些技术跟经验。我会建议同学未来你规划你人生的方向的时候呢，能够朝向能够结合国家产业的一些政策，包括最新所谓的5+2的创新的产业等等那这当中呢，所谓的工业4.0的技术，就是一个我们在机械设计这一个行业里面就是同学所学里面很值得大家去关心，而且去建立培养自己能力的地方。现在的国际局势变化非常非常快，同学们不要忘了随时注意整个产业的一些发展那随时调整自己的一些脚步那我想系上的这个基础，再结合一个好的一个你的人生规划未来你在这边的求学应该能够更有收获。此外，本系研究主题丰富，相关研究之杰出专题发表成果丰硕，能让各位学子选择自己所擅长之项目一展长才，并从研究中获得乐趣与成就。除了基础课程与对专业技能的培养以外，本系还有丰富的课外活动与讲座，以及愉快且优良的学习环境，让各位学子在课余时间也能充实自我。在未来回顾这4年，将会让你觉得机械设计工程系是你最好的选择。